经过臀部，然后直接做到。我们现在做的是这个膀胱经这两块，它可以延伸做到这两块。或许昨天也测试也 OK， 那这两块可以慢慢压到。哦，那这样这两个点可以被我们压到释放掉，然后它就可以左右摇摆的方式。哦，左右摇摆，把力道慢慢吃进去。对，你不要小看这个哦，其实它的力道，身体的力量压下去，会比你任何人按推都更来的扎实。痛自己掌握，你要多痛自己去调，然后1度、2度、3度自己去调，所以这是很方便的一个方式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。